难怪有个那么下贱的女儿。妈，她今天立了功，是我让她去逛街的。张宇啊，已经被顾总收下了，咱们家的公司很快就能起死回生。您今天就别骂她了。行了行了，别站在这里碍眼了。一个不能生的废物，还打扮得那么富贵干什么？浪费！这蠢女人还真把张宇送出去了，那她有什么存在的价值？等我嫁给顾总，张宇还不是任由我折磨？可怡，你干脆明天就去自家公司待着。顾总为了帮张氏的忙，肯定要去公司参观吧？到时候你再好好表现一下。妈，你说的对，我在顾氏的时候，顾总总不能明目张胆地帮我，但是在张氏，他就不用在乎其他员工的眼光了。可怡，为了咱们母子三人在张家站稳脚跟，你一定要把顾总拿下。妈，你就放心吧。东阳，早。小雨，不是说你以后不用做这些了吗？我已经习惯了。再说做早餐也不费什么事啊。好吧，看来我是阻止不了你了。到时候让顾诺说你。顾诺才不会说我，他喜欢吃我做的饭。我知道，不枉我想了那么多办法，他终于有效了。你也和我一起出门吧，我带你去看看工作室。这样行吗？顾诺还没有起床呢。顾诺已经长大了，得让他学会独立，哪里需要你天天不错眼的盯着？再说，还有保镖和佣人呢。我好了，抱歉让你等这么久了。你不用总是对我抱歉，这样订婚之后会让别人看出问题来的。啊，那要怎么办？所以你要从现在开始习惯一下。小雨，先学会怎么挽住你先生的手臂吧。我们就这样出门，感觉很不好意思。这外国人喜欢叫先生太太吧？对啊，毕竟订婚后，在别人眼中，你就是我的太太了。这个地方我在半个月前就装修好了，但是一直没机会跟你开口。这是我猜测着你的喜好找人设计的，你进去看看。这里好漂亮啊，这就是我想象过的样子。谢谢你，东阳，你帮我实现了梦想，真的谢谢你。小雨，我知道你是有实力的，不管你现在经历了多少痛苦，我都会站在你身边。没想到这个顾总真是左拥右抱啊！张家姐妹花，他到底选谁呀？啊？怎么了？有人偷拍，我们亲密一点，方便我宣传订婚的消息。还在拍吗？我们也不能一直这样吧。应该是走了，我去打电话安排一下，把我要订婚的事放出去，尤其是给张氏企业透露一点风声。先不要明确我的订婚对象是谁，让人准备请柬，上面写我和张宇的名字。这件事秘密去做，等我们收购了张氏企业，再放出来消息。好的，顾总。小雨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要去张氏企业看看情况。